拿我开着，我挺大岁数的。你要真把我唱站起来，当着各位朋友，我在这儿磕头拜你为师。好，收了。我高迷你，迷你风。戏子是尊称，还尊称？尊称代子都是尊称啊。您举个例子，过去老子有没有？哦，老子李耳。哎，还有代子。庄子啊，有。孔子有有有，孟子都有，我孙戏子，大家把这辈分说出来。来来，差点你准不会，唱我不会那个、啊，你准不会，有信心的啊？当然了，特好，来开场板你就没见过，呵，我咱不相信，嗯。这段叫小寡妇上坟，这是你师父家的事儿。小小的老婆一块头嘛，能工巧匠把他造成嘛，四块不高的家具上面再沾点石灰呀，老黄老师装不人手，我在装不人手，大会大会开的好房子，哐啷啷几声开的好。表一表这英雄好汉武二哥，七不地呀八不留，三九青丝挂门头，二三九青三月三，黄山老祖下高山，哎哎哎，你是我的宝贝。什么呀您这都黑摊儿吗这？幸亏我下午听一遍。起来，当着各位朋友，我在这儿磕头拜你为师。好，收了，收了，收什么收？我替师傅答应了。哎，我替我师傅答应了。你倒随和，你拜我，我没徒弟啊。是你是有不了徒弟。你徒弟，拜你我成孙墨子了。拜我，顶门大弟子。行行，哎，我也有顶门大弟子。给你起个艺名啊，小字儿，哎呦，小辈，这小的下的是什么呀？我师爷没告诉我呢。小的下边就是、那个。高迷你，迷你风。你要真把我唱站起来，我真豁出去了。行，我带他们哥五个，我真拜。你要站起来了，这怎么办？我要站起来，这怎么说？当着各位啊，我也磕头，对，拜你为师娘。
你拜我为拜我为师，拜你为师傅，拜我为师，拜我为师，你还长一辈儿，这就是我今天的目的。我呢？你来吵吵。不，那不行。怎么了？那不能换。我是唱老生的，我唱不了花脸。不行，你必须得换。要非换，在后面这场。他多坏呀、啊！他多坏，他知道椅子搬上来，他跟这坐着，对不对啊？什么叫他坐一会儿？我也坐一会儿。他这是人物，咱后面行路这场。不，就得这儿换。现在就换了，这儿换。这唱半截有换词儿的。你不听我话吗？啊，听啊听。两岸曹某自吃屎以来，上跪天子，下跪妻子，怕媳妇儿。你不老跪吗？你不老跪吗？什么老跪？你不媳怕媳妇儿？你别老给我搅和。我给你提词儿呢。不是这词儿啊，怕你忘了。忘不了。两岸曹某上跪天子，下跪妻子。哎，就这词儿，就这词儿。都让坐，干嘛？我脸冲那边。没关系，你就坐就完了。坐，我跪这边啊，这边。这儿。现编词儿，现编现唱，没问题啊！刚才唱就不行了。哎，那些黑桃 A 都不要了。行，来方便。哎，这个高老师，这个你还有什么遗言都留下行吗？我跟那河漂的一样，一帽一帽的，还不如坐摇摇呢。我这还有什么交代的都说出来。没有遗言了，没有了哈。遗言你别听啊？为什么？给长子听。哦，我是那次。伙计，你听我说，论这个你还差得多。基本功什么内容你都不懂得，你又馋又笨又懒惰。早晨十点半钟你才起被窝，不漱口不洗脸不上班不干活，光知道抽烟打酒喝，对吗？这谁说的？这是你媳妇跟我说的。他怎么说的？他说你晚上懒得睡，白天懒得起，身上的泥儿足有一大车，没事自己拿手搓呀，臭腿臭脚臭嘎子窝，大鼻涕一流就过河。你抽烟一天十五盒，喝酒一顿能喝四瓶多，没有喝醉了在家耍酒疯。我呀，在你们家唱的就是真酒歌，别扯开，准备上你抱着男主人说，消防队救火开的消防车，没有哭又闹大打破，所以你还把胡话说，摔孩子打老婆，不是摔了碗砸了桌，管你媳妇叫大姐，管你爸爸叫大哥，管你爸爸叫大哥。就是带他俩一块儿倒门带我是吧？